贾乃亮李小璐的女儿甜心刚过完五岁生日，甜心已经出落成小美人，脸蛋尖尖，穿公主裙很是抢眼。甜心和小伙伴聚会玩得不亦乐乎，不仅在现场表演了弹钢琴和唱歌，还跳起魔性舞蹈，不愧是东北扛把子。除了活泼的跳起魔性的舞蹈，咱们的星爷玩滑梯也不在话下。滑滑梯的姿势不仅有坐着的，还有躺着的，即使滑下来跪倒在地，也还是一副开心的模样，宛如一个小天使。